希伯来书第十三章。弟兄相爱之情应当长存，不可忘了款待旅客。曾有人因此于不知不觉中款待了天使。你们应怀念被囚禁的人，好像与他们同被囚禁，应怀念受虐待的人，好像你们也亲身受了一样。在各方面，婚姻应受尊重，床子应是无玷污的，因为淫乱和犯奸的人，天主必要裁判。待人接物不应爱钱，对现状应知足，因为天主曾亲自说过，我绝不离开你，也绝不弃舍你。所以我们可放心大胆地说，有上主保护我，我不畏惧，人能对我怎样？你们应该纪念那些曾给你们讲过天主的道理，做过你们领袖的人，默想他们的生死，好效法他们的信德。耶稣基督昨天今天直到永远常是一样，不可因各种异端道理而偏离正道，最好以恩宠来坚固自己的心，而不要以食物。那靠食物而行的人从未得到好处。我们有一座祭坛，那些在帐幕内行敬礼的人没有权利吃上面的祭物，因为那些祭牲的血由大司祭带到圣所内当作赎罪祭，祭牲的尸体却应在营外焚烧尽了。因此耶稣为以自己的血圣化人民，就在城门外受了苦难。所以我们应离开营幕，到他那里去，去分受他的凌辱，因为我们在此没有长存的诚意，而是寻求那将来的诚意。所以我们应借着耶稣时常给天主奉献赞颂的祭献，就是献上我们嘴唇的佳果，颂扬他的圣名。至于慈善和施舍也不可忘记，因为这样的祭献是天主所喜悦的。你们应信服并听从你们的领袖，因为他们为了你们的灵魂常醒悟不寐，好像要带你们交账的人。你们要使他们喜欢尽此职分而不哀怨，因为他们若有哀怨，为你们绝无好处。请为我们祈祷，因为我们确信我们有一个纯正的良心，愿意在一切事上举止完善。我还恳切劝勉你们格外行祈祷，使我快回到你们那里。赐平安的天主曾由死者中领出了那位因永远盟约的血，做群羊伟大私牧的我们的主耶稣。愿他成全你们行各种善功，好成行他的旨意。愿天主在我们身上借着耶稣基督行他眼中所喜悦的事，愿光荣归于他，至于无穷之事。阿们。弟兄们，我劝你们容纳这劝慰的话，因为我只是简略地给你们写了这封信。你们要知道，你们的弟兄蒂茂德已被释放了，如果他来得快，我就同他一起来看你们。问候你们的诸位领袖和众圣徒，意大利的弟兄们问候你们，愿恩宠与你们众人同在。